几点了啊？哎呦，电影都快播了，可爱妹怎么还没来嘛？哎呀，外面雨那么大，我想可爱妹一定是被困住了啊。我就比较聪明，我昨天看了气象，他说会下雨，所以我就带了雨伞。我却忘了带雨伞。你是谁啊？哎呦，我是可爱妹啦！哎呦，吓我一跳！可爱妹，你为什么戴这个在头上啊？我今天出门的时候忘记带雨伞了嘛。哎呦，你们都不看气象预报哦！落雨天爱卡仔，落雨天爱卡仔，没错。落雨天爱卡仔，落雨天我们之前学过，就是下雨天的意思。仔就是雨伞。所以落雨天爱卡仔，下雨天要撑雨伞。一起练习一遍哦。落雨天爱卡仔，落雨天爱卡仔，懂吼？所以像这种落雨天，仔就要随身携带。我最害怕下雨天、闪电之后跟打雷声了。其实啊，闪电跟打雷啊是同时形成的哦。快要忍不住了，要下雨啦！我的闪电还没有准备好哎。哦，闪电，你才该等等我吧！每一次说好同进退，你都偷跑。好啦，雷公哦，你声音怎么这么大声啊？我的耳朵都要聋了。啊，我声音本来就这么大声的啊！不能每次都这样啊！哎呀，等一下，我觉得啊，你们脾气跟个性都要改一下才可以。好啦，就这样说定了哦。那现在数到3，我们就要下雨啦，准备好啦！1、2，你怎么先偷跑啊？哦，闪电，你又偷跑！你们2个！其实闪电跟打雷，它们是同时形成的，因为光线传递的速度比打雷的声音还要快，所以啊，我们常常会先看到闪电，才听到打雷的声音哦。哦，原来如此。那我看到电影里面的动作片里面的爆炸，也是先看到爆炸的光，才听到声音的咯。没错。等一下，动作片，我们的电影快来不及了啦！对哦，快点走！啊，等一下，咱也不能忘记啦。博士，你可以借我一个杂爱吗？我也没有，跟阿迪借好了哈。可是，一只杂野总不能3个人撑吧？对哦，只能2个人。那我跟可爱妹撑一把啊，这个给你用哦，来不及了，快！不是，那杂野不是我的吗？哎呀，来不及了，不管了啦！